好的，那个现场的观众朋友们，有两位初出茅庐的小导演，拍了两部非常初出茅庐的小作品，一部是杨蒙恩的，一部是王建国的，由你们票选出最佳影片。绿色的按键代表杨蒙恩的作品，红色的按钮代表王建国的作品。让我们首先来欣赏杨蒙恩执导的五分钟看五分钟的电影。哇！这个字体有点草率，有点敷衍。这个男人叫大壮，是一家知名喜剧公司的创始人。此时，他正坐在大豪宅里。我们今天的主题叫《笑是生活的解药》，其实这个也是脱口秀大会，还有我们这些演员一直想做的事情。电视里播放着，正是他制作的喜剧节目。但面对他亲手创建的喜剧帝国，他却一脸难过。原来，年轻时候的大壮是个风趣幽默的穷小子，即使被上司刁难，仍然心态乐观，不忘搞笑。上司威胁要开除他，他竟开玩笑说：“那我是不是可以追你了？”虽然最后还是被开除，但大壮依然精心准备了生日蛋糕，为女友小美庆祝生日。进门前努力调整到最好的状态，希望给小美快乐的一天。到我了，到我了，到我了！当当当当当 ，surprise！生日快乐，宝贝！整日待在破旧出租屋内的小美却并不开心。尽管大壮使出浑身解数，但小美也只是勉强地应付着。小美正准备吹灭蜡烛许愿，却忽然刮来一阵风。先把蜡烛吹灭了，场面一度非常尴尬。小美终于爆发：“那我过生日，我不要任何愿，我就求求你不要再被开除了。你为啥每天就是嘻嘻哈哈的？你自以为很幽默？”埋怨大壮每天只知道开玩笑，不求上进，最终离开了大壮。失去了爱情与工作的大壮第一次感到难过，他独自一人站在天台上，看着眼前破败的景象，反思自己的人生是不是太失败了。此时，一个穿着白色浴袍的男人忽然出现。这个男人竟然自称是天神，天神告诉大壮，这个世界上所有人的成功并不是偶然，只要愿意用自己的身上某种品质做交换，就可以选择成功之路。有人交换了善良，有人交换了忠诚，有人交换了仁慈，大壮也幸运地得到了这个机会。思考之后，大壮决定换出他的幽默感。天神拿出四张卡片，大壮抽出其中一张，上面写着乐果文化。乐果文化，这干嘛呢？天神表示，未来你会开一家成功的喜剧公司。大壮觉得天神在骗他，但天神一句话点醒了他：乔布斯也不会做手机啊，你幽默你可以喜剧打工，你不幽默喜剧给你打工。失去了幽默感的大壮还不知道他即将开启一段开挂人生。哦，这个镜头竟然用上了。这天大壮偶然去看了一场开放麦，台上的演员正在卖力的表演，逗得观众前仰后合，掌声不断，只有大壮一个人不知道笑点在哪，而冷漠的大壮也引起了演员的兴趣。演员在一家酒吧偶遇了大壮，并主动上前搭话。简单聊天之后，演员决定让大壮成为他段子的试金石，并希望有机会继续合作。为什么我演出不笑呢？我没有感觉啊。这以后常来看吧。哎，咱没准还能合作开个公司呀。多年之后，大壮和演员合开了一家叫乐果文化的喜剧公司，并且制作出了市场上最受欢迎的喜剧节目，全世界都被他的节目逗笑，只有他不明白这些有什么好笑的。此时天神再次出现，恭喜大壮终于走上了人生巅峰，而大壮觉得天神玩弄了他的人生，和天神大吵起来：我是我们公司幽默感最低的人，他们说的梗我都不明白。最后天神问道：那你后悔吗？刚刚还怒不可遏的大壮却淡定地说：我不后悔。牺牲一个人的幽默感而给全世界带来欢乐，这笔交易值得吗？如果是你，你会怎么做？像是生活的解药，我这个我懂，可他却救不了。这里是青雨强电影解说，最尊重知识产权的电影解说，因为不要不要不要，快坐下快坐下。
大家都很激动。我们请这个齐溪点评一下。啊，那个，我觉得杨丽演的太好了，她把一个失意失望的一个女友演的淋漓尽致啊，大家说是不是？是。都说齐溪是一个敢怒敢言的人。好啊，我们想听点真话，我们听那个杨蒙恩导演的对手王建国导演来点评一下。我觉得在这儿放映可惜了，应该让大家回家之后每个人寄一部手机在家看看就得了，好吧？好的啊，也听出了王导对对手的尊重。我们接下来欣赏由王建国编剧指导剪辑的《小城故事》。哦，这《生化危机》啊，这是这一个镜头就赢了。我想演这个角色。你赢了。哦，我要演这个。好。哇。哦。哎呀。还配了英文字幕，这事太难办了。你说你就添了多少麻烦？哎，你咋不害怕呢？我害怕啥？哦哦，对，你看不见。你喊啥？你吓我一跳！枪！我手里有枪，你还喊多危险！啊！别喊了，走火了怎么办？那你倒是放下！那我可放下了！放下！我真放下了！你大胆的放下！大哥，你看，这样是不是就安静多了？哎，还别说，还真有点用。啊！啊！啊！哎，你咋和个遥控的似的？大哥，你没正事吗？对啊，我往里说正事了。哎呀，那你可以说正事吧。你记得你昨天干啥了？那是误会了，我昨天啥也没干。大哥，你快别遥控了，我昨天真啥也没干，躺了一天。那你前天呢？前天也躺一天。哎呀，大哥，你别举枪了，我嫂子真受不了了。你才25岁，大好年华，你怎么能在家里躺着呢？啊？你得奋斗啊，你得拼搏呀！啊，你得干点正事儿，你得积极向上。哎呀，你听进去了吧？大哥，我听进去了，但我没听懂啊！啊，你咋听不明白啊？现在努力工作，将来就能过上好生活。大哥，这么个事儿，你至于拿枪指着我说吗？你还是不明白吗？哎呀，你可把我气死了！那有没有可能是你太暴躁了呢？你都25岁了，你还靠爸妈养，你还是个人吧？不是个人，我足够不。等会儿，你咋知道我25了？啊？你咋知道我靠我爸妈养了？你看着就像被爸妈养起来的人。你是不是我爸妈派来了？怎么可能？你爸妈那么老实的人，怎么会叫人干这种事儿？你怎么知道我爸妈老实了？你，我懂了。5岁那年。我被一个不认识的大叔抢走了我最爱吃的草莓冰棒，他还教育我让我好好学习。15岁那年，我同学抢走了我的零花钱，抢完之后他还劝我考个好大学。现在我被绑匪绑架了，绑匪劝我发愤图强，你就是我爸妈派来的。我真不是你爸妈派来的，我可以发誓。那你怎么解释每一个欺负我的人都说着我们老家的口音？你冷静一点。哎呀，爸，你们雇人也不知道雇点外头的人，你哪怕去隔壁村看看呢？你别胡说了，你。哎，我这才发现你这个枪它是塑料的呀。这是真枪，这是高科技。什么高科技？我小时候就玩。哎呀，这就是真枪。这是假枪。这是真枪。这是假枪，你怎么证明它是真枪？你看这是不是真枪？
你这么精英，我爸妈给你多少钱呀？我家庭也不富裕呀。不富裕，所以你得努力呀。你不努力，你以后就会沉迷赌博，穷困潦倒，家破人亡。你好好活着吧，大哥给你跪下了。哎呦，大哥不方便跪，但大哥的心是真的。你好好努力吧，大哥去疗伤了。我怎么办？你回来我还帮着嘞，你滚回来，我这一定要努力啊。你帮着我，我怎么努力啊？绑架过去的自己，你为什么从来不肯真的自己努力？这个事儿最不好办。其实我理解，对自己失望透了，有时候真的想杀掉过去的自己。那你想多了，安是不会杀了自己的。不是对你说的。非常好，我们请专业的影评人谭飞老师点评一下。我觉得王建国的才华不能在效果埋没了。哦哦哦，那请问应该把王建国埋在哪里呢？就埋在我们电影观众中吧，我觉得。啊！而且我觉得短短几分钟能从一个枪战到喜剧到惊悚，这个信息量特别大。嗯，而且两个演员演得特别好。我们掌声给这两位主演吧，确实演得很好，确实演得很好。我们请那个程哥谈谈感受吧，为这个捂错腿的表演是为什么的？这个我本来捂那只腿的，他们说捂那只腿不好看，就是不知道。反正整个过程很辛苦，但是我感觉以后就不会再拍了啊。对我成片很好，因为建国非常认真哇，就是建国你也少拍好不好？累死我们了都。智胜感觉如何？感觉导演你对得起我了。好了，谢谢兄弟。我们照例请王建国导演的竞争对手杨导来点评一下这部影片。我觉得这是一个不错的片子，我下一部解说就他了。大家期待哦，三分钟讲完。好的，我们的放映礼到此为止，然后马上就进入颁奖典礼。王晶导演留步，大家还记得啊，我们是有一个最佳影片的。本季最佳影片由现场200位大众评审来决定颁给谁。在完整的观摩了两部作品之后呢，有100位评审已经选择了弃权。另外的一些人艰难地投出了宝贵一票，我们请王导来宣布一下结果。首先获得提名的是杨蒙恩，五分钟看完五分钟的电影，和王建国小城故事。杨蒙恩为了能够完成这部电影，连夜刷了几个小时的短视频，感受到杨导的良苦用心。试问我们杨导的这种用心，谁又做不到呢？带逗。
而在《小城故事》当中，导演王建国用故弄玄虚的镜头，极具迷惑的方言，大胆地启用了两位极具视觉冲击力的特型演员。打造了一部集科幻、惊悚、悬疑、黑色幽默于一身的山东故事，一举打破了山东人注重实在、脚踏实地的传统。我算不，最终获得最佳影片的是王建国，小城故事。谢谢王导，谢谢。谢谢。感谢各位啊，感谢各位老师啊，各位观众啊，这个我没想到，我第一次拍电影就能获得如此重量级的奖项啊，我觉得这个跟我这几十年来兢兢业业、勤勤恳恳、用尽全力跟投资人走得很近不无关系。我决定下一部电影，我要让我们的投资人出演我的女主角，请大家放心，我不会膨胀的。我已经向我们的演员、我们的工作人员、我们的摄影指导都承诺过，在我学会拍电影之前，我就先不拍电影了。谢谢大家。好，感谢王建国。我们第一届轻轻松松宇宙最强电影节的颁奖典礼到这里就结束了。啊，我们是比较胡闹，然后在整个脱口秀的过程中，也对影视行业有很多调侃。啊，就是证明不是每个人都能拍五分钟电影的，也是希望还能在大荧幕上看到更多的好作。